各省人民打喷嚏。西藏、嘿嘿，长着。北京、哎呦喂，您吉祥。广西、还表哥，我出来了哦，广西、河南、小城为我离了。山东。哎呀，领导啊，见到您我真是激动啊，连我的鼻子呀都先替我向您问好了。领导，您先坐啊，我赶紧去给您泡杯热茶去。最近这个变天气啊，我刚才那个喷嚏啊，其实是在提醒我这细节呀要做到位，不仅要关心我自己的身体，领导您的身体呀比我的身体更重要。您先坐啊，领导，我这就去给您沏壶热水。